中国老百姓的血汗钱又要遭殃了。进入3月，一场存款利率的大屠杀席卷全国，多家中小银行挥起屠刀，最高下调50个基点，直接把3年期、5年期定期存款利率砍得面目全非。这不是小打小闹，而是实实在在的金融地震，让无数储户的心凉了半截。拼了命攒下的那点养老钱，如今连跑赢通胀都成了奢望。先看看这场利率屠杀的血淋淋现场。据证券日报3月4日爆料，重庆富民银行、广西浦北农村商业银行、黑龙江北安农村商业银行、湖北江陵农村商业银行、云南沅江北银村镇银行、中阳县太行村镇银行等一大波中小银行，最近集体宣布下调存款利率。别小看这些银行，他们可是无数普通人存钱的最后堡垒。这次降息涉及活期存款到5年期定存，降幅从10个基点到50个基点不等，直接把储户的希望砍得粉碎。具体有多惨烈？重庆富民银行从3月5日起动手，3年期定存利率从 2.70% 跌到 2.60%，5年期从 2.60% 看到 2.50%， 这已经是今年第2次下调，摆明了不给储户活路。广西浦北农村商业银行更绝，5年期定存利率从 2.05% 暴跌到 1.60%， 降了45个基点，3年期也从 1.65% 变成 1.55%。云南沅江北银村镇银行直接杀疯了，活期存款从 0.35% 看到 0.20%，3个月到5年期定存全线暴跌50个基点，5年期从 3.00% 跌到 2.50%， 彻底告别3字头。湖北南漳农村商业银行的福满存3年期定存从 2.20% 降到 1.90%， 少了30个基点。放眼全国，这些中小银行的利率已经跌到2字头以下，跟国有大行的差距荡然无存，曾经的高息诱惑如今成了笑话。这背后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数据一摊开，触目惊心。根据中国人民银行最新数据，2024年第4季度，中国商业银行净息差跌到 1.52%， 环比再降 0.01个百分点，创下历史最低。而中小银行更惨，城商行净息差仅剩 1.38%， 民营银行也好不到哪儿去。净息差是什么？就是银行靠贷款赚的钱减去付给储户的利息，这数字越低，银行越活不下去。中小银行底子薄，客户少，只能靠高息存款撑门面，可现在贷款利率一降再降，存量房贷利率下调，银行的收入被挤得连渣都不剩，只能拿老百姓的存款开刀。专家们说得更直白。中信证券首席经济学家明明表示，中小银行净息差压力山大，高成本存款是命门，贷款利率低得像白送，降息是他们自救的最后一招。中国邮政储蓄银行研究员娄飞鹏也坦言，净息差低成这样，不降成本就得破产。根据央行数据，2024年全国银行存款总额高达300万亿元，其中中小银行占比超 20%， 也就是60多万亿元。可这些存款有多少是靠高利率硬拉来的？中国银行业协会透露，中小银行定期存款占比超 70%，5年期定存占比 25%。利率一降，储户收益直接缩水，银行却能省下一大笔利息开支。比如，一个存10万元5年定存的人，利率从 3.00% 降到 2.50%， 每年少拿500元，5年就是2500元。对银行来说是小钱，对老百姓却是生活的命根子。这场利率风暴还在扩散，光是2月份就有几十家中小银行偷偷下调利率，有的村镇银行1年调了3次。云南沅江北银村镇银行的活期利率
跌到 0.20%， 这跟不给利息有什么区别？再看看通胀率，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，2024年 CPI 同比涨了 1.8%， 远超活期存款收益。换句话说，钱存银行不赚还亏，老百姓的血汗钱正被活活蒸发。更可怕的是，专家警告，这只是开始。摩根士丹利预测，2025年中小银行存款利率可能再降20至30个基点，5年期定存跌破 2.00%， 不是梦。明明也说存款流失压力下，中小银行降息的动力只会更大。想想看，利率跌到 2.00% 以下，连个像样的理财产品都比不上，老百姓还不得哭天抢地。储户这边已经惨不忍睹，利率一降，存款收益暴跌。自媒体财法观天下算了一笔账，一个普通家庭存50万元5年定存，利率从 3.00% 降到 2.50%， 每年少赚2500元，5年就是1.25万元。这是什么概念？根据国家统计局，2024年中国人均可支配收入才4.2万元，这1.25万等于一个人3个多月的工资。更别提物价飞涨，2024年猪肉价格涨了 15%， 鸡蛋涨了 10%， 老百姓的购买力本来就快没了，现在存款利息再被砍，谁还活得下去？网友已经炸了锅。有人无奈地说，利率再降也没办法，哪怕没利息，为了安全也得存。以后要是倒挂，我买个保险柜放现金，总比瞎投资强。还有人直接开炮，降息就能刺激消费。笑话，钱都拿去填窟窿了，谁敢花？这话听着刺耳，可字字戳心。银行也好不到哪儿去，利率降了，储户不干了，存款跑路的趋势越来越猛。央行数据显示，2024年居民存款新增13万亿元，同比下降 8%， 而理财产品和基金规模却涨了 15%， 达到40万亿元。老百姓不是傻子，银行利率这么低，谁还愿意把钱锁死5年？经济日报报道，一些中小银行的存款流失率已高达 20%， 再这么下去，破产潮就在眼前。说到破产，那就更吓人了。中国银行业协会内部报告称，截至2024年底，全国超4000家中小银行中，至少 30% 处于高风险状态。净息差低，存款流失，不良贷款率飙升，3座大山压得喘不过气。银保监会数据显示，2024年中小银行不良贷款率升到 3.5%， 比大行高1倍。利率再降，利润被吃光，破产的不只是几家村镇银行，而是整个中小银行体系。据21世纪经济报道，2024年已有5家中小银行被接管，2025年这个数字可能翻倍。更讽刺的是，就在几天前，中国人民银行还在喊支持实体经济，说要优化存款结构。现在看来，这话未免太天真。中小银行都自身难保，哪有钱支持实体？国家统计局数据显示，2024年中小企业贷款余额同比降了 5%， 而银行存款利率却降了3次。钱没流到企业，反而让老百姓的钱包更瘪，这算哪门子支持？再算一笔账，一个中小银行一年吸收100亿元存款，利率从 2.50% 降到 2.00%， 能省5000万元利息。可这5000万就得了命了。花旗银行分析，2024年中小银行平均利润率仅 0.8%， 100亿元存款利润才8000万元。降息省下的钱还不够填不良贷款的坑，更别提过冬了。这场利率暴跌是中国经济的末日警钟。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预测，2025年中国 GDP 增速可能跌破 4.5%， 创30年新低。银行降息表面是自救，
实则把危机甩给了老百姓。存款缩水，消费低迷，企业缺钱，三重灾难叠加，中国经济这艘船怕是要翻了。更恐怖的是，这只是开端。知情人士透露，监管部门正酝酿更狠的政策，包括限制中小银行高息揽储，甚至强制高风险银行合并重组。这要是落实，又有多少银行要倒，多少储户要血本无归？说白了，中小银行这些年的高息揽储就是饮鸩止渴，靠高利率撑场面，掩盖经营不善。现在利率一降，窟窿全露出来了，老百姓的钱包也跟着遭殃。正如那句老话，成也利率，败也利率。曾经的存款盛宴，如今成了储户的噩梦。这场金融寒冬，怕是要冻死无数人。